手机前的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！车速太猛，请系好安全带。这里是北美洲求偶季的现场。这个正在抖胸的家伙叫艾草松鸡，他胸前那对大胸之物，其实是脖子上藏着的2个黄色气囊。平时藏得好好的，但每年2月到4月，春天来了，荷尔蒙上头的季节，他直接变身，开启一场持续数小时的抖胸舞。喉咙里咕咕作响，气囊收缩时还带爆破音。这种相亲的套路，生物学上叫 lake mating， 也就是炫耀式求偶。说白了，只有最不要脸的那几只才能拐走姑娘。艾草松鸡作为松鸡家族的顶流，怎么可能只会抖胸？它跳起舞来，脚底下一样不闲着。求偶时，2只脚像活塞一样疯狂跺地，速度快到你根本看不清它到底有几条腿。脚掌拍打地面的声音连成一片，让人不禁想起非洲著名的烫脚舞。舞者上半身纹身不动，双腿像马达一样高频抖动。实际上，那舞蹈的灵感就是来自松鸡。但是近30年，艾草松鸡的种群数量暴跌了90%，已被 IUCN 列为近危物种。85%的栖息地被农场和牧场吞掉。再这么下去，他们连跳舞的场地都快没了。